是就讲是，毋是就讲毋是。耶稣伫马太福音5章34到37节讲：若是我甲恁讲，一切无得救抓，无得记天，因为天是上帝的座位；无得记地，因为地是伊的骹踏；无得记耶路撒冷，因为是大人君的城；也无得记你的头壳来救抓，因为一支头毛你袂互伊做乌做白。若是恁的话着讲是就是，毋是就毋是。遮下以外是对迄个拍会出，巴克礼板，定定用来教导，毋通讲白贼。这值得咱斟酌了解经文的意思。第一，马丁路德对法律体系来理解，当耶稣讲看妇女毋通动起欲念，若咱对家己的某还是翁无欲望，着惨啊！所以有欲望有好有歹，救抓嘛相像安尼。耶稣即句话是在讲救抓，我所救抓的是真的，是就是，毋是就毋是。我无滥删称上帝的名。第二，对应犹太人的对第一界的理解，当上帝讲我是耶和华你的上帝，百姓就回应是，你是我的上帝。当上帝讲我以外你毋通有别的上帝，百姓就回应无，阮无别的上帝。第三，伫马太福音第5到第7章，耶稣5摆用我实在甲恁讲来甲家己的话挂保证，所以是就是，毋是就毋是，就是逐人为家己的话挂保证，莫牵拖上帝。第四，加尔文认为人所讲的话拢甲上帝有关系，讲实在话是要荣耀上帝，无损害上帝的名，绝对袂当讲白贼。甚至当人要讲实在话时，毋免救抓。圣经中讲白贼的后果至少有3种，互上帝严严处罚。耶稣别用假干净害死拿白死真惨，上帝无处罚。拿骨头摕老爸的身上，甲互上帝祝福出埃及记的捡子母。伊就是，毋是就毋是。对出埃及的捡子母来讲，是上帝是咱的上帝，毋是法老，毋是咱的神明。因讲白贼是要守诫命，保护性命，行耶稣的教示，互人看见恁的好所行，来归荣光，互恁伫天里的爸。安尼，咱基督徒毋是用讲话敢是白贼来判断，反倒爱想，我讲即款话敢有法度实行，达成疼上帝疼人的效果。经文有无共的解说是自然的，生命经验、生活体会、圣神的带领会帮助咱分辨。咱爱会记得，无一种解说是绝对的，每一种解说有伊适用的范围。绝对的原则是对上帝讲是，对毋是上帝的讲毋是。如何应用是流动的。流动的真理可能会互咱真袂安心，惊家己无照真理来行，或是对本质来了疑的变动的。敢是真理？咱若看耶稣家己的例，就会使知影。虽讲伊家己就是真理，伊犹原爱祈祷恳求天父，互伊智慧甲勇气去做出正确的选择，嘛爱甲人对话讨论来把握真理。搁伫实际的行动去行出家己的教示，甘愿承受可能产生的后果。